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说一下呢，我在家工作的一天。这一个周呢，3月28号星期四和3月29号星期五，这两天呢，我是在家工作的。28号和29号这两天呢，我是呢在家工作的。这个是一袋手夹饼，这个是一袋手抓饼。我们呢拿出一张来看一下，这一张呢是这样子的，这个呢是一张手抓饼，这是一张手抓饼。我们呢把炉子打开，这个打开这样子吧，调到9。然后呢，我们呢把这个薄膜掀开，这样子呢把这个薄膜掀开，最后呢把这个饼呢，就这样子呢直接呢放到锅里面去，把这个饼呢这样子呢放到锅里面。我们呢用铲子呢这样呢，这样轻轻的推一下饼，让饼呢变成这个样子，让饼呢变成这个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呢这样呢给它翻一个面，然后呢翻一个面呢。变成这个样子，这呢饼呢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呢这个呢是一个鸡蛋，这是一个鸡蛋，我们呢要在上面呢这样子呢打上一个鸡蛋，我们呢把这个鸡蛋呢打在了这个饼上，我们把这个鸡蛋呢打在了这个饼上，然后呢我们用铲子呢这样呢把这个鸡蛋呢在饼上呢这样涂一下，在饼上呢这样呢把它摊开。之后呢，我们呢这样子呢盖上锅盖，盖上锅盖呢这样子呢焖一段时间。之后呢，这个鸡蛋在煎成这个样子之后呢，我们呢把它呢这样子呢翻一个面，这样呢给它呢这样呢翻过来，在上面呢加上一片芝士，再加上一片香肠，然后呢这个呢好了，我们可以呢。再盖上锅盖，再等一段时间就好了。之后呢，我们要打开这个 Teams，还有这个呢，就是电子邮箱。我们呢用鼠标呢点击 Teams 呢和这个电子邮箱，然后呢我们就要开始工作了。可以看到呢，这里呢，这个花开了，这里呢。有一朵花，这里呢，这个花开了，这里呢，也有很多的花开了。这朵花呢是红色的，这是一朵红色的花，这是一朵红色的花。这个呢是这种小萝卜，这个是这种小萝卜。我们看到呢，这个种的种子呢，它已经发芽了，已经发芽成这样子了。已经发芽成这样了，然后这个花盆里呢，也是这样子的。我们呢，这里呢，这是一个花盆，这是一个花盆。我们一共有一、二，我们呢，一共有两个花盆，一共有一、二，两个这样的花盆呢，用来呢种这个小萝卜，用来呢这个小萝卜。它们现在呢已经发芽了，这是它们的苗，这个呢是它们的苗。我们呢，打开水龙头，在这个锅里呢，接一些水，在这个锅里呢，接一些水。然后呢，我们呢，要关上水龙头，这是关上水龙头。我们打开电磁炉，按一下开关呢，打开按电磁炉调到九，把它呢调到九，然后呢，这个呢，把这个摁。这个排骨呢倒进去，这里面呢，是排骨，这是排骨，这个是排骨，这是一块排骨。我们呢把这些排骨呢倒到这个水里面去，然后呢让它煮一下。这个呢是一个洋葱，这是一个洋葱。然后呢我们要用这把刀呢来切洋葱，我们有把刀呢来切洋葱，用这把刀呢来这样子呢切洋葱。我们把洋葱呢切成这个样子，我们把洋葱呢切成这个样子，
然后呢，我们在锅里呢喷一些油，这个呢，往这个锅里面呢喷一些油，这个呢，这个呢，这里面呢是油，这个里面呢是这个油，我们呢在里面呢喷一些油，这个呢是豆豉酱，这个是豆豉酱，然后呢，我们打开这个罐袋子，然后在这个锅里呢。这是一勺豆豉酱，在这个锅里呢放一勺豆豉酱，然后呢我们再放一点点，这个呢是豆豉酱，我们呢用这是个是勺子，这是勺子呢，在里面呢放一点点呢这个酱，然后呢用这个铲子呢这样翻炒一下之后呢，在里面呢放洋葱，在这里面呢把洋葱呢，这样子都放进去。把这个洋葱呢放进去，然后呢，在这边呢，再这样呢，用这个铲子呢再炒一下，把这个香味呢炒出来，就这样呢再炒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把刚才的这个排骨，这个是排骨，这是排骨，我们再把刚才的排骨呢也这样倒进去呢，然后呢翻炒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在里面呢加水，我们呢加入水，大概呢是这个样子的，大概呢加水，这个样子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茄子，这是茄子呢切成的条，这是呢茄子呢切成的切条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切条呢也放进这个锅里面，这些切条呢这样子呢也放进锅里面，这样子呢炒。铲子呢，这样铲一下，然后我们呢，这样子呢，盖上盖子，我们呢，盖上盖子。这个呢是面条，这个呢是面条，这个里面呢是面条。然后呢，这是一把挂面，这是一把挂面。我们呢把这个一把面条呢，然后呢，这样子呢放到锅里面，把这个一把面这个面条呢。这样子呢，放到锅里面，然后呢，我们呢再盖上盖子，我们呢再这样子呢盖上锅盖，等一会儿，然后呢，我们的午饭呢就做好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的午饭，这是我们的午饭。我们呢给猫梳毛，我们用这把梳子呢给猫梳一下毛，给猫呢梳一下毛，给猫呢梳一下毛。这里呢有一个纪念碑，这里有一个纪念碑。我们呢，在一个转盘这里，我们呢，在一个转盘这里。这里呢有很多的汽车，这里呢有很多的汽车，这里呢有几好多的汽车。然后呢，那里呢有一家药店，那里呢有一家药店，那是一家药店。这里呢有一家电影院，这是一家电影院。然后那里呢有一家麦当劳，那是一家麦当劳。这里呢有很多的自行车，比这里呢有很多的自行车。这里呢是一座桥，我们呢现在在一座桥上。然后呢，这边的是塞纳河，远处那里呢也有一座桥，那里呢有一艘船。我们呢要去那里，我们呢要去那里，那是一家酒吧。那里呢是一个酒吧，那里呢是一个酒吧，很多人呢在排队，然后呢我们也要排队。那里是一座桥，然后呢我们要去那里呢排队。现在呢我们在排队呢，待会呢要进到哪里面去，要进到哪里面去。现在呢我们离开那这里呢，往这边走，我们呢要准备回家。然后呢那里呢是铁塔。那里呢是埃菲尔铁塔，这里是一座桥，那里是埃菲尔铁塔，那是塞纳河，那里呢是塞纳河，那里是一座桥，这里呢是塞纳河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内容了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再见。